最近两个星期，美国神韵艺术团总部龙泉寺和神韵演出的剧院连续收到中共特务的炸弹威胁。3月26号，龙泉寺还收到中共和他的爪牙发出的大规模枪击恐吓信，以及勒索$580,000巨款的勒索信。中共的卑劣手段被曝光之后，引发美国和各界谴责。美国联邦调查局 FBI 已经介入调查。So we condemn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in any form committed by any country. 中共为什么害怕神韵呢？因为他从49年他夺取政权以后，他做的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摧毁中国的传统文化，而神韵所做的事情正好是恢复这些传统文化、这些传统价值观念。而且神韵有部分节目就是揭示了中共对法轮功的这种残酷的迫害，比如活摘器官等等。所以中共对神韵是非常惧怕的。不单止咁，专家指出，最近几年少数西方媒体明显共同配合，步调一致，攻击法轮功或者神韵艺术团。报道口吻就同中共迫害法轮功的专职机构610办公室一致，包括最近半年来《纽约时报》正在蓄意策划攻击神韵的报道。本台获得一份中共河南省委办公厅2017年的内部文件，文件明确要求中共特务在海内外搜集法轮功的相关情报，要睇实法轮功总部基地等，组织打击同离间分化，服务于中共所谓的斗争大局。同一份文件还要求要发动美西方国家有较大影响力的记者等，争取令境外媒体发出更多对中共有利的声音。就像有人长期的系统在收集这个消息，然后提供给这些媒体，只有一个地方可能会收集到这样的这么全面的消息，就是610办公室，而且是中央级的，只有他们能提供这种消息和这种思路。而这些媒体呢，或者是一些平台呢，他为什么自己愿意这么做呢？他们很想打入中国市场。中共特务的卑鄙手段还包括冒充法轮功学员制造混乱，包括美国、澳洲、新西兰等全球多个国家和地区多位政要和剧院经理先后披露中共特务冒充法轮功学员发出胡言乱语的电子邮件，试图引起他们对法轮功的反感。这些伪造的信件有相似固定的模式，部分城市的神韵演出主办单位已经报警备案。就是从中共执政以来，他所做的一切事情都是用最卑鄙、最流氓的手段做，用别人的名字，用虚假的这个邮件来欺骗这个西方的国际社会。但是呢，他不管他怎么做，这些事情终将被揭露曝光。专家提醒，中共以多种形式将跨国镇压输出海外，破坏西方的价值观，呼吁各国政府严肃对待。就像当年他们迫害法轮功的很多手段、渗透的手段，后来都发展到了对美国、对西方国家的渗透和控制这方面影响。如果说现在西方国家在信息战、认知战、舆论战这方面不能够识别中共新的这种手段的话，那么将来受害的其实西方国家政府都会成为受害者。喂喂，睇完咪走住啊，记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揿钟仔先，撑我哋撑真相啊嘛。